哦，这里面那里有一只小猴子。哎呀，超小只的。哦，好啦。好了，不要这样子。哎，过来一点。走旁边，走里面，牵手，宝宝跟你牵手。阿妈，恁孙有够行啊！可是他体力有进步。要不要我给你满满的力量？要不要？好，我给你，来，从屁股来，从屁股来，满满的力量，从屁股灌进去，可以走了吗？好了，好了，有没有满满的力量？你最年轻嘞，嘿。换你去给阿公满满的力量。换你去给阿公满满的力量。我刚把我的力量都给你了，我走不动了，你要抱我。来牵手。牵好，手里面。哎，行到起来啊，还佫等粪扫的。台湾的树是变什么颜色？就是秋天来的。我不知道。你的学习单上面就有啊。要怎么知道秋天来了呢？你说说看，你跟阿妈说一下。好，要怎么知道秋天来了？
你甲我讲，你大陆林道要行20公里，才可要去爬起你大霸尖山5公里，想爬起去。大霸尖山绝对无法度单攻的啦，迄拢一定爱过一个，爱伫个993庄过一个。哎呦，猴子，猴子挡我们的路。走开！哎呦，他要跟我们收过路费哦。那我们跟他开放好了。小心，他要偷袭我们。小心了，他会就是楼下。他偷看我，他偷看我，冲上去。他偷看我，他刚才躲在那边偷看我一下，赶快溜上去。见，徛伫遐，大家翕一张仔上来，见，较徛较出来。来，看这里。哎，对吼。刚计数的不拿出来计数。我说小米的手表袂记哩啊。刚刚你有按吗？哎呦，白鹭鸶哎，是不是？是不是白鹭鸶？是吗？故事。故事是鹅呢。故事跟白鹭鸶有很快吗？他要打我们的路。那你跟他说借过借过。那你跟他呜。到底为什么你叫他呜？他跑给你追，他跑走。他要跟我们一起爬山。他要帮我们带路啦。他要帮我们带路。哦。哦，他飞走了。哎呦，他掏脚包用飞的。对啊，掏脚包。他飞走。啊，他飞来这里又在等我们了。白鹭鸶，故事。是吗？哎呦，他又飞走了。啊，他又掏脚包飞去那边了。
就是要牵手，不然你就滑倒了。猴子啊，猴子又在上面，有没有？啊，你看，白鹭鸶讨甲包又飞来这里了，它又在等你了。飞来飞去。哇，我们就没有翅。你想要有翅膀吗？一二有翅膀，你要飞去哪里？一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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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伊甲咱带路啊！给他吓跑，他不给我们带路的。呜，嗨，他要走捷径，好汉坡了，好汉坡了。哦，火车。这边是终点站。你看，那个火车要开上来了。他这是要做步道是不是？对啊。哦，现在在步道上做上位。哎，它是这么陡哦。对啊，他用那个火车载上来。我以为整修嘛。对啊。整修啦，伊迄烂去啊。迄也要叫伊安尼搬啊搬会起来，当然嘛是爱架这火车。啊无迄夹着。啊。哦。这个山要叫我行连线呢，一山过一山，我感觉有够恶。啊无路你来落啊。爬这就好啊，莫去爬高山。但是我感觉这款步道我会介意。这款步道感觉就原始的。空气比较稀。会使哦，行较慢的，等下有路行行较慢的。哈。
这里，有干嘛？所以迄登山杖放车顶了嘛，最好诶。有当时你落要行路，你就吐咧，安尼嘛加较好。呀。奇怪，这盖子有啥物凳规抓啊？
啊，我会放伫厝啊，我会放伫厝啊，放伫厝啊。好汉坡就拄则中遐咧施工迄啊。啊，好汉坡无路行，所以咱爱行，咱爱踅一连啊。哈哈哈。我忘记了，你要提醒。哦，你真是的。过来看咯啦。左边呢？你给爸爸签好了。无啊，咱拄则就是坐安尼啊。咱拄则就是全只徛有哦，啊咱安尼行，啊坐安尼起来，啊遮咧施工面，啊所以咱即摆坐安尼落来啊。啊等于咱是坐中即段安尼一连啦，伊也较面顶，我坐面顶的一段啦。啊伊遮咧施工啦。好，红红的。所以来到底，比较摸啦。我们已经快到游客中心了。啊？哦。拖回新木啊！伊遮即几丛啊，可能拢是啊。这会使坐啊，恁搁笑者啦。搁坐者，搁坐者，搁坐者啦。有行一地啊，你骹嘛会无定会疼。坐者啦。啊，想要等一下。